我的颜色很漂亮，粉红色的面。哎呀，老高来了，满满的都是称哈。米其林餐厅董事长亲自给你相面，他已经在全世界开了100多家店。普遍在福建很多地方都有，但是口味好像都不太一样，有点差别。但是最厉害的、最好吃的就是干酪。第一要用猪油，哎呀，这个还是跑不掉的啊。5号肉鲜味给它爆出来。哇，这个比刚刚下乌油的时候还要更香。那当然，盐葱爆鲜，火不能特别大，特别大盐葱就焦掉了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红菇啊，这个红菇你看看，用红菇蕊一般都是3厘米左右的大小正好。红菇爆油跟鲜菇爆油道理一模一样，一定要爆。爆油之后的鲜味啊，那菇鲜味会激发出来。我不太建议用泡水，你用直接用干红菇去爆。那当然还有这个大白菜，大白菜一定要黄的大白菜哈，就是要这种黄心的，越黄白菜越甜。这个上海人叫做黄芽菜啊，是吗？干贝、撑干、鲜米，这个汤汁很重要哈。鲜味都在这里，鲜味你看飘出来了，还有福建老酒。重要的东西来了哈，这个就高汤，大骨汤，大骨跟老母鸡连夜合起来去熬汤，熬成这么白啊。所以面我自己的认为没有高汤，就很难煮出一碗好吃的面。是，那就这样子让它去煮了，让它烧开，好吗？那像这个是白面，这个就是面粉接水。什么都不加，我们当地的人认为面只有这样子的面才是最健康。莆田人煮这个面，它讲究的还是味道的融合，所以我特地弄了这个灶台，那个烧的火柴呀是龙眼木，因为我们家旁边都是龙眼树，这个就修剪出来的那些树枝，所以有些人过来看，他说你们太豪华了嘛，烧柴火都要用龙眼木来烧。上一次我碰到烧果木的啊。是烧鹅，广东做烧鹅，它烧的是荔枝木。广东那个荔枝多，一斤大滚的，哇啊！这个颜色好漂亮，是哈，粉红色。你看粉红色嘛，这个面刚下去的时候是不能去动哈，老哥，动它面粉就会脱粉太严重，口感就不 Q 了吧。以前的面更粗一点，对，那为什么要吃饱？现在的面要吃味道，所以我们就会让它越细一点。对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来称了。称的季节就称哈，海蛎的季节就用海蛎啊。哎呀，老高来了，老高来了，你看满满的都是称哈。刚刚这个买的豆腐抓一点哈，让它再煮一煮哈。我心里面的福建的味道，一个就是葱油，一个就是芹菜。芹菜，对呀。你哪怕煮一个肉丸汤，对，也是要一点芹菜，滴一点葱油，就不一样，就福建了。哦，对。它的风格，它为什么是福建？它为什么是江西？不是因为食材有影响，但是最大的关键是它怎么调味。要选择什么来？现在可以下粉红色的卤面，这个菜啊可以下的，芹菜、芥蓝菜，然后我们就要有一个葱油给它的哈。这个福建菜的灵魂，开始搅动它的时候了。我的颜色好漂亮，你看。可以了，不急了。现在只有1碗哈，那个不能吃2碗哈。节约点吃。好吃，好香。起初我觉得这一大碗我应该吃不完，第一口之后呢，我觉得不可以。它的海鲜的味道啊，这豆腐干太好吃，太好吃了。那我在海外已经30多年了，我其实给自己的一个标签也是游子吧。那我在外面这么多年，到了年纪越大之后，就越会往老家跑，落叶还是归根吧。前一阵子我有个朋友问我啊，他说你已经来大陆，在内地待了22年，他说你对你的故乡的认同感，是来自台北，还是来自北京？我想了很久了，就是生我养我的故乡，是台北，但是我现在我所这个处的环境。我能够认同的故乡，就是整个中国从北上广深，就是这一块土地，这一块土地也是我的故乡。我有2个故乡，
所以东坡先生有句话：此心安处是吾乡。